大家练习的是城市太极单剑。好，我们练习两个分动练习：英雄斗智、燕子、啄泥。好，我从上面一个动作开始做起。英雄斗智，重心左移，重心右移，剑由下往上提，独立步。英雄斗智，燕子啄泥，来，上左步挂剑，上右步挂剑，两手分开，快进两步，弓步点。好，我换另外一个方位来练习。英雄斗智，重心左移，重心落到右脚来，剑由下往上提，左脚成独立步，剑尖往下，燕子啄泥。第一步挂剑，左挂剑；第二步右挂剑，快进两步，弓步点剑。好，我连续几个动作来演练。白蛇吐信。青龙白尾，乌龙白尾，钟馗掌剑，罗汉降龙，正脚下刺，黑熊翻背，正脚前劈，燕子啄泥。好，收脚再进，白蛇吐信。斜飞，英雄斗智，重心左移，剑由下往上移重心。好，提左脚成右金鸡独立式，剑尖朝下，燕子啄泥，左步挂剑，快进，右弓步点剑。好，我再换一个方位来演练。白蛇吐信，乌龙白尾，钟馗掌剑，罗汉降龙，黑熊翻背，燕子啄泥。白蛇吐信，斜飞，英雄斗智，燕子啄泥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欢迎订阅太极妹的频道，和太极妹一起来练习城市太极单剑，谢谢。